西子地区雨水丰沛，从过年前雨就下个不停，多雨的天气也让西子多条道路破损得很严重。其中山光路在过年之后，道路龟裂也变得更加严重了，路上出现大范围的龟裂的状况。17号这一天下午，市议员廖振良服务处就邀集了相关单位人员现场会勘，因为一直修补补也不是办法，议员呢也当场要求要做路基改善。一眼看去，路面真的是惨不忍睹，龟裂严重，下雨天积水。这里是汐止山光路，可以连接樟树1、2路，所以进出的车子也不少。只是因为连续下雨，造成路面出现了破损。虽然在过年前有补过了，但是9天的连假过去，却发现龟裂范围越来越大。最危险的就是机车骑士。坏的真的蛮严重的啦，因为之前那边坑坑洞洞也曾经叫那个路平砖来补补完之后又坏掉了，所以这一次感谢廖议员下来跟我们那个现场给我们关心。里长反映说我们三光路啊，我们那个樟树湾三光路这一边道路破损的比较严重，那我们现场看那应该是它的。路基做的比较不好，所以因为我们汐止很常下雨，那下雨水就渗到下面，把我们的土壤带走。那这个土壤带走之后，我们路面自然重车经过的话就容易塌陷。在接获陈情后，17号下午，议员廖振良服务处就邀请相关单位人员现场会勘，从樟树1路这一端往原住民公园方向走，只见沿路都有龟裂的现象，尤其是中间这里情况最严重，长长的破损，只是补了没多久也是坏。里长就希望可以做路基改善。刚好是这一段时间从过年之前下雨下到现在啊。刚好可能路基比较那个松一点啦所以现在已经整个路面都已经损坏不堪了请公所的那个养工处来一起来施作这样子。那所以我们今天来回看请我们的公所先设计，那先把我们应该是要先把路基改善，那路改之后再把表面的柏油重新铺，那这样子我们道路之后才能够比较耐用啦，比较能够承重这样子。那经费的部分，我们议员会如果说公所不够的话，我们议员会来再向我们市府争取这样子。多雨的天气让汐止道路破损严重，再加上这一段的路基不好，修补也不是办法。会勘后要求公所进行路基改善，再重铺道路，还给民众平坦好走的通行空间。记者陈慧玲汐止采访报道。